这个世界上还是有未开化的岛屿部落的。如果你不知道的话，看一下这个照片，就大概是这个样子。他们只敢远远的拍这一群人，怕被他们的弓箭射到，大概是这样。好，大家好，我是 Paul， 最后到最后英文起读，我们来读一下这个比较长的一点的故事哈。那这个地方叫做，我们有中文翻译，北森蒂纳尔岛。有时候我看这中文字，脑袋会发不出声音来，我必须要一个字一个字看才行。北森蒂纳尔岛，所以不是什么北森蒂纳，是北然后森蒂纳尔这样子。那什么是森蒂纳尔 ？Sentinel 就是防卫守卫的意思，其实就这么简单。所以北边的护卫者，大家可以这样子用字面去翻译它。所以他们是这个 North Sentinel Island， 那上面有一些原住民，那我们就读一下。So North Sentinel Island's indigenous people have lived there for an estimated 60,000 years。所以他们已经住在那六万年了，哇，真的是这文明六万年，或者你可以说没有文明，因为他们还拿着弓箭。The island is similar in size to Manhattan。And is located in the Indian Ocean， 所以这个岛的大小跟曼哈顿差不多大，在印度洋里面。上面住了80到150个人。So the 80 to 150 individuals who live on the island do not practice agriculture and rely on hunting and gathering。所以岛上这几十个到几百人，到一百多个人，不会农业。好 ，They do not practice agriculture， 所以没有 agriculture， 没有农业。他们依靠着打猎跟采集。OK， 所以其实，在像北美的一些部落，他们就叫称这个部落叫做 hunter gatherer。OK， 好 ，The Navajo 啊，还是什么的，所以 you're hunter gatherer 这样子。所以他们 rely on hunting and gathering。Many attempts have been made to contact them， but have been met with intense hostility。所以下一句说的就是，其实尝试过跟他们接触很多次，但是都遇上了他们的敌意哦。So many attempts have been made, so they have made attempts。这里用的是一个被动的说法，被动完成时这样子。So many attempts have been made， 来联系他们，联络，来跟他们建立接触，好 ，to contact them。所以 contact 这个字，它的动词是及物动词，后面要接受词。OK。很多人会加个 with， 可是同学要记得，就名词的时候才加 with， 动词是及物动词的这样子。例如说，我跟你是有接触的 ，I'm in contact with you， 这可以 in contact with somebody， 因为 in 后面接名词 ，in contact 后面就要接 with 接下去。So I need to contact you ASAP， 我需要跟你建立的尽快的联络上。So I need to contact you， 这样就是及物动词了。好 ，Anyway。好，但是这些尝试都 have been met with intense hostility， 所以 hostile 这个字或者念成 hostile， 就是有敌意的。那它的名词呢，就是 hostility， have been met with hostility。在1771年的时候，所以他就用一个 chronological 的方式，用时间排序的方式来去讲说这些 many attempts 包括了些什么。So the first attempt in 1771。A ship from the East India Company saw lights on the shore of North Sentinel Island, but did not investigate further. 所以一七几几年的时候就已经看到上面有灯光、火光之类的，但是他们并没有进一步的去探索看看。到了1867年，就大概过了将近100年，90年多。So in 1867, an Indian merchant ship, 所以商船。Was forced to land on the island due to heavy monsoons. 所以在一八几几年的时候，商船被逼着去着陆那个岛，因为为什么呢？因为那个时候季风太强了，所以 monsoon 这一个字叫做季风。OK， 季风太强之后就登岛这样子。So after spending 3 days there， 经过了三天，怎么了呢 ？The crew was attacked with a barrage of arrows. 所以他们就被攻击，被一个。我们有时候讲这个很多飞弹叫做弹幕，听过这个词吧？很多很多的飞弹，我们叫它弹幕。OK， 这个飞弹多到像这个眼前的荧幕般哦，弹幕，我应该没打错吧？对 ，OK， 弹幕。那这个字的英文叫做 barrage。OK， barrage。
那他们是被弓箭射，弓箭的这个弓箭木这样子。Okay, so they were attacked with a barrage of arrows. They defended themselves with basic weapons. 所以他们就用一些基础的武器来去防御自己，直到皇家海军到了来救他们，就英国的皇家海军。Until the Royal Navy came to their rescue. 所以 somebody come to somebody's rescue. Okay, so somebody.Come to somebody's rescue， 就谁谁谁来救谁谁谁了这样的。OK， 好，例如说，我爸来救我，解救了我。例如说，一个是燃眉之急，假设我突然间 ，I don't know， 欠人家钱没得钱还，结果爸爸突然间跳出来说，好了，我帮你还掉。So my dad came to my rescue， 所以这边会用一个，中间会用一个所有格，好，就谁的这样子。OK， 好。所以 the Royal Navy came to their rescue， 这样就没问题。好了，就又过了，看起来是几十年、几年。In 1880， 所以1880年的时候 ，the British returned to the island， 所以这个皇家海军，英国皇家海军就回去了。这样看起来其实也不过只过了13年的样子哈，大概是 OK。所以13年后，所以英国皇家海军又回去 ，and found a deserted village， 就他们发现到这个一个村落，那这村落已经好像没什么人居住了。就无论如何他们抓到了六个这个当地刚刚讲的这个 Sentinel Island 上的人。So they kidnapped, 所以这个绑架 ,OK? They kidnapped six Sentinelies, 他用 ESE 当作那边的人，像 Japan 变成 Japanese, 然后像 China 变成 Chinese, 所以他们就是 Sentinelies, 这样子 ,OK? 这边讲一下发音哦，像我们说日本就 Japan, 对不对？那我们一般把它变成日本人就变成 Japanese， 可是其实我所听到的都念成 Japanese， 不是 Japanese 啊。但我相信这个可能也没有一定的对错了，哦，只是我听北美人的习惯念法听得比较耳熟一点而已，就是了。好，所以 anyway， 他们绑架了六个 Sentinelese natives， but all became ill when exposed to the outside world。所以当这六个这个哈岛人。被暴露在这个外界的世界的时候，都生病了。这大概也是可以理解，因为他们都没有感染到我们的传染病，所以他们可能就免疫性比较差这样子。结果又过了若干年，到了2018年 ，in 2018， an American Christian missionary visited the island to convert the indigenous people。所以美国的这个 missionary， 也就是传教士，基督教传教士，造访了这个岛屿，想办法来去 convert 他们。所以我们说，哎，我劝你改信我的教，我们这个就叫做 convert， OK？ convert 可以用在很多地方，它其实有一个最基础的意思就是转换，所以你从佛教转成基督徒，这样叫做 convert， conversion， 汇率都可以用 convert 这个字， OK？ 所以当我们就通常叫 exchange rate， 但你当然也可以说 I want to convert my， you know， Taiwanese dollars to American dollars， so that's a conversion too， OK？但我们习惯用的是 exchange rate 啦 ，exchange 啊。那 convert 可以用在像例如说，你的车如果是敞篷车啊，有屋顶变没屋顶，所以敞篷车的英文就叫做 convertible。简单的说，那刚刚讲宗教讲过了，还有一个 convert， 我现在我刚突然间脑袋闪过，结果后来没讲出来 ，convert 什么东西？convert。好了，想到再说好了。有时候想到一个东西，突然间忘记掉，真的是老了哈。好，所以 anyway， 所以他就想要去 convert 这些 indigenous people。那我不知道基督教里面的这个传教士好像常做这种事情。He encountered two armed Sentinelese who approached him aggressively。所以他就遭遇到了两个武装的这个上面的这个岛民哈，这样子。所以强调了用 armed 有武装的。那他们呢就。很激烈 很暴力的接近他 who approached him aggressively 那虽然说那接下来说 despite warning shots one of which struck his Bible the missionary continued approaching them 所以虽然说有给他一些警告的一个就是 shots 那你可能就会想说是谁发出这个警告的 shots 因为你想象一下如果这个 missionary 手上有枪他可能就拿枪棒棒两声，然后吓到他们往后退，对不对？所以虽然有 warning shots， 我们现在还不知道 warning shots 是哪里来的警告的这个射发这样子激发。那也有没有可能是
这些岛人，然后就哎、欸，你不要过来，你那个传教士，然后他们对他可能射几下弓箭，也有可能啊，对不对？所以到底是谁在警告谁？好，然后谁是没听警告的那一方？好，所以我们看 ，despite warning shots， 逗点后 ，one of which struck his Bible， 所以这些 warning shot 其中一个还打到了他的圣经，所以我们就哦，我们就知道了。是这些岛民想要用一些这个警告的激发来让他滚，所以我们也要听你传教，请你走吧，我就警告你一下，射射你，达到他的 Bible 这样子。那结果这些 missionary 怎么样呢？他不理他，他继续传他的教，所以 the missionary continued approaching them， OK， 然后表达着爱以及这个宗教信仰， expressing love and religious beliefs， 句点。好，所以我们就知道了，岛民有警告过你哦，你不要再走过来哦，拿弓箭射看看哦。哈，没差，我是代表耶稣来的。好，下一句 ，He was shot with arrows and buried on the beach， 他就被弓箭射杀死了，然后就埋在沙滩上。他们甚至没有把他带到岛里面去埋，就是你死在这，我就把你埋在这。With his body still unrecovered， 所以他的尸体到现在还没有被大家给你知道就收回来，这样子可能就还在岛上。就还在沙滩上，说不定用望远镜就看得到，也不一定，不晓得。看完这故事，我只有一个想法 ：Leave these people the fuck alone。OK， 人家过得好好的，你去打扰人家干什么？真的，那人家没有未开化、没文明又怎么样？那是人家的事啊。OK， so leave them alone, please。好，所以再看一下这个照片，我觉得这应该就是开个船过去，远远的拍，拍了这些人，那这些人就你们给我滚啊！然后你看他们在后手就是。做很大肢体的动作，然后其中一个还似乎拿弓箭要射过来的，他们没有想要认识你 ，OK？ 你为什么要逼他们来认识你呢？好，所以这就是我觉得这故事还蛮酷的。那他们就会让人家怀疑他们是不是会吃人哦？其实这是我下一个问题，我才不会。可是我又有一个觉得感觉说他们说不定是会的，就把你杀掉之后 会把你吃掉，不晓得。好了，如果说今天是食人族的话，我们叫他们 cannibal。OK， cannibalism 就是吃自己同类的意思，所以不见得是吃人，就某种鸟会吃自己的同类，那我们就叫它 cannibal 这样子。好， anyway， 这篇大概就这样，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